我们先敬礼传承祖师，敬礼了明和尚，敬礼沙迦正空上师，敬礼十六世大宝法王卡玛巴，敬礼图登大吉上师，我们敬礼坛城三宝，敬礼今天同修的本尊大准提佛，师母丹增嘎措图登悉地，各位上师、教授师、法师、讲师、助教、堂主及各位同门，还有网络上的同门，大家晚安，大家好。你好，大家好。爱してる。사랑해。오라아미코。ゲゲロモチョ。すごい。一番。気持ちいい。ジュミ。ヤビ。ブリンブリン。空忙哇！首先呢，跟大家谈一下那个莲印上师的事情。那他已经这个，我们在佛教界叫做荼毗啊，荼毗就是火化，已经火化了。那在他还活着的时候，有一天他来问世。他跟哈尼瓦师姐，每一次都是跟哈尼瓦师姐两个人一起来，每一个礼拜的礼拜二，他们都有来问世。那时候已经将近快农历8月了，那个时候我有跟莲印上师讲。从今天问世开始，以后你持咒，什么咒你都不要持了，你只持往生咒。你只持往生咒，那时候莲印上师讲，为什么叫我持往生咒？什么咒都不要持，只持往生咒。他好像也有问这个哈尼瓦哈尼瓦能出生吗？他在小房间里面出来了。好。
然后我叫他持往生咒，那个时候你在旁边也听到了吧？是。嗯，那个莲印上师他讲，他说他好像很奇怪，为什么我叫他持往生咒？没有关过去，直接问你。是。他也有问你吧？对，主要是问师尊。嗯，对，他问我说为什么要持往生咒，我说你持了就是，不要问太多。他说我还要回哈尔滨去弘法，我要回哈尔滨去弘法。我跟他讲，不管你去哪里弘法，你就是给我持往生咒，从现在开始一直持往生咒，因为我那时候因为莲印上师的妹妹，她有一个梦境，她在西雅图的时候有一个梦境，梦到说她的爸爸妈妈、哦、爸爸妈妈还有叔叔伯伯，他的过往的这个亲人都出现，让他梦到都是往生的亲人亲戚、啊、通通都来。他问我什么事，我的回答是这样子，农历八月，农历八月会有事啊、他问我什么事，我说到时就知道，对不对、啊、都讲得很清楚啊、哦，我都讲得很清楚，我叫他念往生咒，很多人问我为什么我要拍他的棺木拍六下，为什么不是七下，为什么不是五下，六下就是天人阿修罗地狱恶鬼畜生畜生，天人阿修罗地狱恶鬼畜生，就是六下。排六下的意思，就叫他赶快离开这六道。意思就是这样子。好了，那哈尼瓦可以回去，回去。Translator 啊，那人家问我为什么说你拍棺木拍六下，我每一道我都念，拍一下念一声，地狱天人阿修罗地狱恶鬼畜生，这个你不要。同时我还跟哈尼瓦讲，他会有舍利子，他会有舍利子，我好像也在餐桌讲他会有舍利子、餐桌的人听到的举手，在办公室那边讲的，不是在餐桌讲的。嗯，餐桌也有讲啊、哦。哦，好。
我还特别跟韩妮娃要去那个，要去这个 Q 金呐，我们讲说 Q 金呐，就是捡骨了，捡骨我们台湾话叫 Q 金 ，Q 金。啊，叫他去 Q 金的时候注意，他的头盖骨会吸着几个舍利子，还有他的关节。手的关节的部分注意一下，关节脚的关节，在关节的地方会有舍利子。那么他这个起出来就有这些舍利子。这个可以照得清楚吗？啊，这一张漂亮。啊，大大小小的。我们生活中的弟子啊，有舍利子，那个是应该的，应该的。你看那个以前新加坡樟宜监狱，新加坡有樟宜监狱跟樟宜机场，啊，樟宜机场，不是可以吃的那种樟鱼。啊，樟宜的那个机场也有樟宜监狱，以前关了好几个死囚犯，他们听闻到这个师尊就在那个死囚犯，因为他们已经快死了，已经快要被吊刑，新加坡是吊刑哦。是吊刑，然后他们传进去，就是因为我们这个真佛密法传进去，他们决定皈依师尊，而且我教他们念往生咒跟高王经，他们几个月就要被吊刑了。在这几个月当中，他们念往生咒跟高王经，拼命的念，都知道自己已经没命了，就拼命的念，拼命的跪拜，拼命的念，同时皈依。几个死囚犯吊刑以后火化，全部都有舍利子，就最后这一关非常重要。不管你过去做了什么，在临终的那一段很短的时间，你能够真实忏悔，就有希望。在临终的那一段时间呢，你只要真实的忏悔，就绝对有希望可以往生到佛国净土。就这件事情非常轰动，
而且那时候是居士林啊，有一个新加坡有一个居士林，这个组织很庞大啊，组织很庞大。那位居士林的可以讲的林长，这个林长特别印证那些死囚犯烧掉的全部都是舍利子，而且这个我到新加坡弘法的时候，这他也跟我见面，他说那些全部都是舍利子。所以佛教讲的是真的是真实的，放下屠刀，立地成佛，讲的就是这个。你真实的在那一段时间里面，你认真的修法，在临终的时候啊，蒙西方三圣来接引。阿弥陀经里面讲得非常清楚啊，一日、两日、三日、四日、五日、六日、七日，一心不乱，三西方三圣一定现前来跟你接引的。所以我们在正佛宗里面呢、啊，有舍利子都应该的。你想想看，那个樟宜监狱里面那些死囚犯，那一次是非常轰动啊、哦，非常轰动，在宗教界非常轰动的。所以莲印上师啊，我拍了他的棺木六下，又给他最后的洒净。最后洒净，然后火化。你看这个舍利子那么漂亮。那这个可以那个，也可以登在《正佛报》啊，燃灯啊，都可以登的这些照片。其实把它铺起来，它这个里面有很小的，也有很多小的舍利子，这一整碗都是哎、欸，这一整碗里面都是，那个都是从那个粘在这个骨头上面把它拿下来就是了。把它粘在这个骨头上面，那一颗一颗把它挑下来，就是这些全这一碗啊，全部都是的。这也是一种成就啊。所以啊、哦，出不了 school， 重点就是在 true is true， not kidding， it's true， not kidding。如果再烧不出舍利子，那就把你抓来打屁股。真的，而且最重要就是说，你临终那一个月，师尊就是跟他讲，
念往生咒，别的咒你都不用念，就是往生咒。南无阿弥陀佛，耶陀他伽多耶陀提亚他，阿弥陀多波比，阿弥陀多悉檀波比，阿弥陀多比伽兰提，阿弥陀多比伽兰多，伽尼尼伽伽那吉多伽利娑哈，一直持，持个不停，念阿弥陀佛，念往生咒，念高王经，都有舍利子的。先讲几个笑话吧。有一天，孙悟空直问唐僧：“师父，你开除了我不止一次，为什么不见你开除沙僧跟八戒？沙僧跟八戒啊，沙悟净跟八戒呢？”唐僧回答：“因为师父是佛门中人。”悟空愣了一下，这跟佛门中人有什么关系呢？唐僧讲：“佛门中人是不能乱开杀戒的，杀就是杀生，戒就是八戒。”为什么老是开除孙悟空？其实孙悟空是最忠心的了，为什么老是把他开除掉？因为孙悟空他比较调皮捣蛋。再讲第二个笑话哈，这个两个男的在对话。这个 A 男问：“你家的经济大权是谁掌握 ？”B 的男的回答：“当然是我了，老伯每个月的零用钱都是我给他的。”这个 A 的男的问：“哇，你这么厉害啊，那你每个月给他多少钱花？”这个男的讲：“我所赚的钱全部都是交给他，交给他花，我赚多少就是交给他花多少。”就是掌握经济大权。你奇怪，这么好笑，你们为什么不笑？那现在进入你问我答。印度尼西亚莲花苏丽萍问的。顶礼根本上师阿弥陀佛，祈愿师尊佛体安康，常住世间，常转法轮。弟子请问师尊两个问题：一，如果弟子不能参加网络直播的同修以法会，然后弟子开重播，弟子收到师尊的加持，力量是否还是一样？开重播是什么意思？就是
重新再看这个师尊的加持力力量是不是一样？当然一样，当然一样。因为你不能保证说每一个人那个时间他都有空啊，哦，说不定他在飞机上啊，或者他在旅行啊，或者他有事情啊，因为时间都不一样嘛。我们这里讲出去，每一个地方时间都不同，所以呢，你开重播一样有加持力，一样有加持力，就是经过一年以后，你重新再看一遍，一样有加持力。是等师尊这归天了啊，师尊已经走了，离开这个人间了，你开重播还是有加持力。第二，他的问题，一对没有结婚的情人，如果女方怀孕了，然后双方都决定把孩子打掉，男方与女方的罪恶是否一样重？通常听到女人被水子灵缠着，但很少听到男人被水子灵缠着。水子灵是否也能够缠着他父亲？如果事情已经发生了，他们如何能够弥补他们的罪恶？如何能帮助这个水子灵，也帮助自己消除业障？感恩师尊解答弟子的问题。Om Guru Lien Sen Siddhi Om。我认为啊，这个时代男女应该是平等的，男女平等的，没有男的哪里来的水子灵，没有女的也不可能有水子灵啊，也不可能有水子灵啊，男女应该负同样的责任。但是你问为什么老是听到女人被水子灵缠着，没有听到男人被水子灵缠着？为什么？因为现在啊，我讲个笑话吧，因为现在女权至上，女人的权力已经胜过男人了，也不能这样子讲了，还是男女平等。我还是师尊，还是讲男女平等嘛。男人会不会被水子灵缠走？一样。但是有一点要注意的，我记得在台湾哦，在台湾堕胎是这样子的，女的去堕胎，那个男的也要签名，是随生的，那个男的要签同意书，否则女的堕胎了以后，那个医生有时候会被男方告，男方不主张堕胎怎么办？所以有的时候水子灵也说是夫妻两个人，妻子要堕胎，先生不堕胎，这怎么办啊？医生要听哪一个人？所以这当中有一点那个在里面。但是你问的这个问题是这样子，男人也有被水子灵缠着的，只是男人没有开口讲而已，
没有开口讲而已，其实也有干扰，不是没有，是平等的，男女一律平等。如何弥补他们的罪恶？也就是供养水子灵，超度水子灵，哦，然后呢，也要化验，也要化验。我们有很多这个，我们生活中有很多消除业障的方法，消除业障的方法。当然，这个也是杀生，这个也是杀生，啊，非常重要的，这个也叫杀生。那当然是要消除业障，那供养他，让他能，这个算是你的业障。你用烟供法去消除这个业障也可以。烟供也是消除业障的方法，它也是你的冤亲债主。你看我们今天呢，这个每一次在修法的时候，父系亲人、母系亲人，啊，后面有恩人师长，前面有冤亲债主，就是水子灵也排除。也是排在你的冤亲债主里面，所以你还是要修法的时候，也是跟冤亲债主同样的一起修法。啊，有水子灵的，观想你自己本身的水子灵，也是你的冤亲债主。然后做超度，啊，供养水子灵，啊，彩虹山庄就是彩虹雷藏寺有很多的水子灵，你也可以报名水子灵供养。就是回答印尼莲花苏丽萍的问题。第二个，大马。香港定居，大马香港定居，莲花自佑，可能是马来西亚的人，然后他在住在香港，是莲花自佑，顶礼师佛，师尊好，想请问师尊，弟子在做披甲护身，观想四个角落。有四个护法金刚结界了以后，脑海里面会不由自主的观想到师尊和除瘟疫度母柱顶放光，红色的光、黄色的光，加持行者和身边的人，这样是可以的吗？第一个。他做披甲护身，观想四个角落，有四个护法金刚结界了以后，脑海里面会不由自主的观想到师尊跟除瘟疫度母柱顶放光，放红黄光，加持行者及身边的人，这样是可以的吗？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弟子是从事服务业的，在工作中自己的心也会告诉自己说要念上师心咒和除瘟疫度母的心咒，在服务客人的时候都会在心里默念心咒以客人结缘，这样是可以的吗？祈请师佛指点迷津，感恩师佛。你们认为呢？都可以，没有错，都可以。是回答大马香港定居的莲花自佑。
第二个问题都可以。第一个问题呢，都可以，对的，都是可以，所以你没有什么疑问。莲佑智优很好，他可以观想世尊住顶跟除瘟疫度母住顶放光，非常好。他可以用师尊的心咒跟除瘟疫度母的心咒啊，在默念，然后跟他服务的对象结缘啊，这个很好。莲花智优，怪不得你的名字那么好，你的名字是很优秀，莲花智优很优秀的。好，今天两个问题全部解决了。我们讲《金刚经》呢，这里 有一个都给你看哈。有一个笑话，这个不算是笑话，也是一个警惕。有这样一个儿子，他是一个大富豪，他母亲老了，牙齿全掉了，于是他开车带着母亲去镶牙。一进牙科诊所，医师开始推销他的假牙，可是母亲却要了最便宜的那一种。医生一看到儿子是大富豪，他母亲呢要最便宜的，医生很不甘心。他一边看着这个富豪的儿子，一边耐心地给他们比较好牙齿。好牙跟这个比较差的牙的本质是不同的，可是令医生非常的失望。这位看来是大富豪的儿子却无动于衷，只顾着自己打电话跟抽这个血胶血痂，根本就不理会医生。医生呢熬不过母亲，同意他的要求，这个时候母亲才从自己口袋里面掏出一个布包，一层一层的打开，拿出了钱交了定金。一周以后再准备来镶牙。两人走后啊，诊所里面的人就开始大骂这个大富豪的儿子，说他衣冠楚楚，穿的是上，吸的是上等的雪茄，穿的是最高贵的阿玛尼，可却舍不得花钱给母亲镶一副好牙齿。正当他们非常生气的时候，没有想到大富豪儿子又回来了。这个大富豪的儿子对医生讲：“医生，麻烦您给我母亲镶最好的这个烤瓷牙，费用我全部都出，多少钱都无所谓。不过你千万不要告诉他实情，因为我母亲是非常节俭的人。”我不让他不高兴。念了这半天，你们悟到了什么？就世间有很多善，也有很多的恶。
但不是大善人永远都是大善人，大恶人永远都是大恶人。有时候是错综复杂，难以分辨。所以请不要轻易做判断。这样子了解吗？很多事情是非常复杂，这世间很复杂。没有完全是坏人的，也没有完全是好人的，大部分是好的跟坏的掺杂在一起，大部分都有这种现象。所以我们在评论一个人的时候啊，不要用独断的眼光去看他，他有好的时候，也有做错事情的时候，也有做对事情的时候。所以人啊，往往是善跟恶掺杂在一起的。我们现在讲《金刚经》，依法出生分。第八，须菩提，一意云何？若人满三千大千世界七宝，亦用布施，世人所得福德，宁为多不？须菩提言：甚多。世尊，何以故？这是福德，既非福德性，是故如来说福德多。若复有人以此经中受持乃至四季记等为他人说，其福甚彼，何以故？须菩提，一切诸佛及诸佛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法，皆从此经出。须菩提，所谓佛法者，即非佛法。这一段我把经文念完了，现在讲第一句：依法出生分第八。所有的佛法，这里面已经提到了，都是从这一本经典出去的。所有的佛法都是从《金刚经》出去的。释迦牟尼佛讲的。前面这一段是释迦牟尼佛讲，须菩提，一意云何？若人满三千大千世界七宝，以用布施，世人所得福德，宁为多不？这是释迦牟尼佛讲的。须菩提回答：甚多，世尊，何以故？是福德既非福德性，是故如来说福德多。再来这一段是释迦牟尼佛讲的，若复有人以此经中受持乃至四季记等为他人说，其福甚彼，何以故？须菩提，一切诸佛及诸佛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法，皆从此经出。须菩提，所谓佛法者，即非佛法。这是佛陀讲的。所以要分出来，什么是佛陀讲的，什么是须菩提讲的。你们要看清楚，前面这一段是佛陀讲，中间这一段是须菩提讲的，
后面这一段又是佛陀讲的，依法出生分，佛法是从金刚经所出生的，这一句话就是这样子，依法出生分第八。佛法出生是从《金刚经》开始出生的，这里面有几个重点在，一个第一个是比较，这个经文里面第一个是比较，若人满三千大千世界七宝。哪这个三千大千的世界的七宝哪来布施，这个人的福德多不多？须菩提讲很多。为什么呢？因为福德即非福德性，是故如来说福德多。这个是颠倒句啊，很多句子都是这样子讲。这个《金刚经》里面有很多句子都是这样子，这里也提到了，所谓佛法者，即非佛法。如果不讲解，你们不没有办法知道这些颠倒句。我问你一句话，以前呢、啊，师尊去见李炳南居士，谈到我跟李炳南居士两个人谈，李炳南居士在台湾是很有名的净土宗的一个祖师，一个可以讲他是祖师了。李炳南居士，他是净土宗的主张净土的祖师。我到他的家去，那时候他住在台中正气街，正气街九号。我跟他见面，跟李炳南见面，我提到张成基居士。张成基居士就是翻译弥勒日巴的那位张成基居士，他是我的弟子，他是 Doctor， 在美国的博士。我给他皈依灌顶跟加持，张成基他到我家来，他写了一本小册子，什么是佛法。我拿给李炳南居士看，张成基博士写了什么是佛法。李炳南回答，我要问张成基博士，佛法是什么？他李炳南居士认为写这个问题就是错的，什么是佛法？李炳南认为什么都是佛法，哪有没有佛法的？大家听清楚了，什么都是佛法。现在我问你，再问你一个问题：地球上有佛法，月球上有没有佛法？我问你，月球上有没有佛法？没有。
你们讲没有？你讲有。我告诉你一件事情，很简单。因为有人八万四千法对治八万四千种病，佛法如何出生？从《金刚经》里面出生，已经讲了。月球有没有佛法？你们讲没有？我告诉你，佛法是在对治八万四千种病的。如果月球上没有人，就不需要用到佛法。因为人有才有病啊，人才有病啊。月球上有人吗？没有。但是月球上，按照佛经里面所讲的，观世音菩萨在月球上，所以月球上也有佛法。这个就跟你讲了，所谓佛法则即非佛法。如果所有的人都是圣贤，就没有佛法了，对不对？所谓佛法则即非佛法，就没有佛法了。人都是圣贤，要佛法做什么？不用佛法，即非佛法。所谓佛法者，即非佛法，就是这一句。佛法就从这里出的。比较一下，我们讲，这个人布施做的很多，满了三千大千七宝。他哪来三千大千世界的七宝用来布施？功德很大，须菩提点，功德很大。为什么又讲了一句？师尊，何以故？是福德，既非福德性，是故如来说福德多。这又是相同的话，我刚刚已经讲过了，所谓佛法就不是佛法，因为不是佛法才是佛法。所谓福德就不是福德，因为福德就不是福德，就是福德。不是，所谓福德就是不是非福德性，所以如来讲福德多。所谓福德就不是福德，因为不是福德，所以福德都是讲这种话。问你一句，谁真正有福德？谁？
谁真正有福德？我。我已经刚刚跟你讲了，所谓福德就不是福德，因为不是福德，所以才是要福德。我从来不做福德想，三千大千世界的七宝，哪一个人能够得到？我问你，哪一个人能够得到三千大千世界的七宝？那个人真的是福德，真的是多啊！但是得到了有什么用？没有用的，所以就不是福德。有什么用？我告诉你四个记在这里哦。再来就讲了，若复有人以此经中受持乃至四句记等为他人说，其父福胜彼，何以故？四句记是什么啊？讲过了，无我相，无人相，无众生相，无受者相。我是不存在的。我们那天看莲英上师在这里，他坐在那边，请问莲英上师呢？无我相就已经讲得很清楚了。你在出生当中的小孩子，莲印上师年轻的时候的照片，那是莲印上师吗？走来走去那一个是莲印上师吗？坐在那里是莲印上师吗？烧了火的是莲印上师吗？舍利子是莲印上师吗？那这骨灰是莲印上师吗？无我相就是这个。你说你得到什么？舍利子吗？但是坚固的石头叫做坚固子，舍利子又叫坚固子，坚固的石头磨了，磨了，康康了。你能够解释无我相，把无我相通通都讲出来，跟人家解释无人相，除了莲印以外啊，我们也都是没有的。我跟丹增嘎措讲，一百年后你在哪里？你得到什么？他说什么都没有得到。啊，你没有得到，你读书做什么？我跟他解释了，就读书，我读这些书就是希望听懂的师尊讲的这些佛理，讲的这些佛法。啊，请坐。他最年轻了，一百年后。还有刚刚外面的小孩子最年轻。不过一百年后住在哪里都不见了，师尊也不见了，你们也通通都不见了。师尊的几年以后就不见了，根本就是什么都没有了。你得到什么？得到黄金吗？我是有一点黄金的，没用，不是你的，借你呆看。
我有些钱啊带在身上，我这个钱带在身上啊，一大包哎、欸，哎呦，哎、欸，财不露白。借你再看，我在美国西雅图，就是买去那个 gas station， I buy the gas in the gas station because I drive the car， I want the gas， 我要汽油啊，我就买油啊。I go back Taiwan. I just want the water. I buy the water. 买水，在这边买油，再回台湾买水。其他的呢，没有一样是你的，没有的。这个我的车子的寿命都比我长，你不相信？什么没有得到？你没有得到什么东西的，什么都没有的，什么都没有的，这无我相。无人相。我们都是一样。无众生相，全世界上的众生都一样，那你争个什么争？所以佛教是无证两个字，无证两个字，佛教是讲无证。世界上啊，这些争的人啊，真的是不懂得这四个字。无我相，无人相，无众生相，无受者相。这四句，四句句，你能够跟人家讲，你的福德就不得了了。但是福德也是，不是福德，才是福德，就是这一句话。师尊得到什么？福德，你刚才讲师尊得到福德，没有，我哪里有得到什么福德？我的福德看起来很大，以前图登达尔吉看到我的时候说，哇，你福报很大，我福报很小，你福报很大，你有彩虹山庄，你彩虹山庄送给我好吗？我说好啊。他就拿写了彩虹山庄卢生燕送给我，师尊你签名，卢师尊你签名，说送给我，我说、哦、好好，我送给你，我就签名了。我说彩虹山庄我送给你啊，他说哎、欸，我拿这一张去彩虹山庄当老板，他就是这样子讲啊。我为什么要送给他？哎、欸，那是我花很多钱去那边耕耘呢、欸，盖了主要的大房子啊，盖了护摩殿，盖了所有的世间闭关小屋，盖了这个厕所，厕所也是我盖的，都是我盖的哎、欸。我跟师母两个人，不能讲我了，讲我跟师母两个人把它弄出来的地也是我买的哎、欸。我居然这样子慷慨的送给那个图登达尔吉上师，这么慷慨，而且还签名，签名盖章，还盖了印给送给他呢。我知道他也得不到。不要说我他得不到，我也得不到。你看嘛，现在他们在管呢、啊，我去那里做法会啊。对不对？每个礼拜给我1000块钱，我在这边做做同修啊，啊，做同修啊，每个礼拜给我200块。
这个一比较啊，真的气死人了、啊。这里那么大，200块，那边也不小，1000块。我现在真的是穷得可怜，但是也不悲伤，为什么呢？我们知道的，无所得，你无所得就无争。你能够有以无争这个心啊，心就平和啦。你不会有什么病，你心灵上不会有病。为什么人的心灵有84000种病？为什么？就是因为你认为有所得，才会有病。你如果无所得，就不会有病。为什么兄弟姐妹争财产？人在天堂啊，钱在银行，兄弟在争你的财产啊，妻子啊躺在别人的胸膛啊，什么是你的？想想清楚，没有什么东西是你的。当你觉得无所得的时候，福德就是非福德，即是福德。佛法非佛法，就是佛法。这个相反句都是在这里。否则你搞不清楚为什么释迦牟尼会讲所谓佛法者就非佛法，莫名其妙，又讲是佛法又讲是不是佛法啊，什么福德又是非福德。我今天跟大家讲清楚了，心经里面重要的最重要一句话，以无所得故菩提萨埵。因为你认明了无所得，认清楚了，你心平和，无所纷争，你能够得定，你能够为他人想，就是菩萨。菩提萨埵，以无所得故菩提萨埵。菩提萨埵就是菩萨，菩萨是这样子来的。你们要当一个菩萨，先要以无所得心。金刚经里面重点在这里，依法出生分。为什么会有佛法出生呢？因为人本身有84000种病，从84000种病生出84000种佛法。若没有人，就不用佛法，全部都是圣贤，也不用佛法。佛法即非佛法。这样听得懂吗？所以无我相，无人相，无众生相，无寿者相，这是释迦牟尼佛讲的是非是相，把这四相全部剔除。真的，
懂这些，心里非常的平和，我也不会斤斤计较。为什么我在西雅图雷藏寺，这个只给我200块？到山庄，他们给我1000块。山庄是1000吗？啊，1000啊，包1000块吧。那个200是吗？是。你看嘛，我每天回去算那个钱，算得很清楚。一个礼拜就得了1200块。现在是穷的要命啊，穷的连鬼都不抓我。真的很惨，很这一段时间呢，疫情时间实在是很凄惨。这外地来的人不多，又没有大法会，然后外地来的人很少。从那最近呢、啊，开放一点，可能别州的人会来一点点。以前没有开放的时候啊，各个国家都锁国，人都没有出来，那些弟子啊，全部都没有出现。那我师尊就没有什么收入，很凄惨凄凉的过日子，很凄凉，靠的就是礼拜六的200块，跟礼拜天的1000块，我还要养劳斯莱斯。他们不要给我坏掉，我一修理就几千块。劳斯莱斯一修理就是10000块了，你劳斯莱斯弄坏了，有一次修理40000块，你知道吗？以前劳斯莱斯修理40000块，我40000块啊，我现在要在这边说法说机会，说法说到我翘掉也没有40000，在彩虹山庄1000块那个。我还要养房子哎，还要缴税哎，哦，真的，最近我走路都垂头丧气。还好，心里平和啊，我知道无所得啊，得到的多，得到的少。福德多福德少是一样平等，有这种心就很坦然，你过日子过得很轻松。我们有的尽量去布施，去做啊所谓的功德，其实所谓功德也就是没有功德，所以因为没有功德才是功德，就是这样子嘛，那都是一样啊，你就是做一个菩萨，菩萨就是从这里出生的，阿罗汉也是从这里出生，菩萨也是从这里出生啊，这个圆觉也是从这里出生，佛也是从这里出生，和金刚经是根本，摧毁一切的根本，本来没有的全部出生，就是这样子。所以这个非常好讲啊，须菩提一意云何，须菩提，你认为如何，如果人满3000大千世界七宝用以布施，世人得福德，宁为多不？须菩提言：甚多。真的，3000大千的七宝用来布施，当然他的福德是非常多的。啊，是福德，既非福德性。这
人家就不知道什么意思了。刚刚我已经讲，因为福德就不是福德，所以如来讲福德多。所谓福德就是非福德，因为非福德性，所以福德，所以有福德。若复有人以此经中受持乃至四句偈，就是无我相、无人相、无众生相、无受者相。我常常讲无众生相就是属于空间，无受者相就是属于时间，是时间，时间是人定的，本来也是没有的，空间也是没有的，空间也是不存在的。你说多大？这宇宙有多大？到现在还不知道有多大呢。你都不能超出太阳系，你知道宇宙有多大？以前我们人啊，天圆地方，立定九章，天是圆的，地是方的，所以走走走走走到这里，嘣就掉下去。当然这是错误的了。地是方的，当然不是啊。地我们现在知道地不是方的了。到底有多大多小？没有的，不能让你量，不可量不可知，那个就是不可说的境界。这个宇宙有多大，不可说的境界。上一回有人问师尊啊，师尊你的分身知不知道啊？到哪里去到哪里去知不知道？我回去的时候问佛菩萨，我如何讲？他们跟我讲不可说，那是属于不可说的境界。这个分身到哪里？分身回台湾，分身在日本，分身在印尼，啊，分身到了马来西亚，分身到哪一个地方去？在梦中跟大家说法。那个是属于不可说的境界，不可说。你有多少分身是不可说的？这孙悟空啊，以前在西游记里面，孙悟空把所有的毛拔下来，吹一口气，全部变成孙悟空。到底有多少孙悟空啊？我问你啊，你有多少根头发？那个是不可说的境界啊。你身上的毛细孔有多少？不可说的境界啊。这在人身上就有不可说的啦。所以分身有多少？那个所有的佛菩萨跟我讲，那是不可说的。至于你分身出去，你知道吗？你跟那个人说法，说什么法，你知道吗？师尊有时候那个是不可说境界，但是有时候师尊知道。对呀，啊，大家知道吗？不知道，因为不可说啊。我告诉你一件很奇怪的事情，我最近这个人家送给我这个蝎子衣，知道吗？大家知道蝎子衣吗？知道。我跳脱衣舞，
大家看到我的衣服呢？这个是我的内衣，现在我穿的我的内衣。这个衣服叫做蝎子衣，就是一个蝎子的形状，我穿在身上。有弟子梦到他的两只手被两只蝎子咬住，他说、哎、奇怪，这是什么梦境啊？为什么？然后我给他回答，因为我已经穿了蝎子衣在身上，所以你会梦到蝎子。相应啊，我穿蝎子衣很少人知道，因为是内衣嘛，是内衣穿在里面的，人家不知道我穿什么蝎子衣，只有他梦到，他梦到啊，这个蝎子。他说他从来没有想过蝎子，因为我也很少想蝎子，因为我们这里看不到啊，有很多地方可以看得到蝎子，但是我们这里看不到。美国也你很少看到蝎子，也不会去想到蝎子吧？结果他做梦，居然梦到蝎子，这是相应的现象。所以分身是很奇怪的一件事情哦。我眼睛一闭，我知道我到哪里去了。你不要看我在法座上打瞌睡啊。因为我无念，我没有什么念头、啊、大家在念的时候我没有念，大家在嗷嗷念的时候我没有念，大家在持咒的时候我没有持咒，我因为无念，心止于一，连一都没有了，本来是入定，结果已经睡着了。你不要看我睡着，我睡着已经出去了。已经出去做了很多事情然后再回来。你看我这样度孤点点头。你知道我是灵魂出窍啊，出去了，到别地方去了，我知道我去做了什么事情。我也知道的，所以这个就是很微妙的事，不可说的境界。跟大家讲，不是你的。以前有一个人跟师尊讲，我手头上很紧，师尊你可不可以借我钱？我说可以啊，我就把我所那时候所存的钱全部给他，全部报给他。他拿一个布袋装，用一个用他准备好布袋啊，把我的所有的钱全部装成布袋，一背。他回头看我一下，我讲了一句，一回首已是百年身。一回首啊，已是百年身。到今天，我看到背影，他抬着走了。从此我再没有见过他，到现在。那个，连祖连氏，你们认得他吗？啊？拿着布袋走的那个人，姓潘。哦哦。在不？马大胖。马大胖哈，对啊。我没有见过他，他拿着布袋走了以后，从来就没有见过他。一回首已是百年身，我还记得这件事情，但是我没有那个心去给他要回来，
为什么？我也从来不找他，因为他钱拿走就拿走了嘛，那反正也不是我的。懂吗？有一只就是那个嘛，这个有一只猫熊跟一只熊讲，请问师伯，怎么样子你才能够给我得到传我失传的如来神掌？这位熊讲，佛度有缘人主要都是看施主你的慧根够不够啊。那么请问师伯，我要怎么样才有慧根呢？刚刚跟你讲得很明白啦，佛度有缘人是缘，一缘两缘的缘，慧根就是慧票，慧票很重要的，有钱就有好商量。老公喝醉了，听说酒后可以吐真言，于是老婆就问，以后你有钱了你会干嘛？老公讲，我要娶五个老婆。老婆火大了，为什么不拿 不写韦小宝娶七个回来？老公讲，你不知道啊，那样太累了，我需要周休两日。这个就是在娑婆世界的世俗的笑话。那今天讲到这里为止。Om Mani Padme Hum。